Thank you.
椒。
个是要开放各种资源报，有各工作人员带到前面。哦，还要有各工作人员带。就是昨天确实有人报，然后那个工作人员带到。啊，真的？那你是谁？没有，我是你。就是又。就是灯光美，气氛佳啦，啊，唯一的缺点就是矮矮啊，尔尔。啊，咱咧咧高度，咱拢有法度咧直直行过。啊，若因侪吼，足辛苦的，拢爱咧谦卑再谦卑。啊，入面若看到阿兵哥 ，Hello， 阿兵惊吼，袂啦。所以说，我们等一下进去静静的，因为事实上二战的时候里面都没怎样，它只是存放弹药跟油料，表示供应炮座。因为它的门口就有一个炮座，炮座工厂当战的是这样的。啊，墙能摸能不摸啦，就不要摸，毕竟它历史悠久，你不是待得老暖啊，还看它有霉菌什么的啊，那我们就静静走过就好。那里面中断的时候有一个声响，仿效的声响，空袭的声响啊，别惊啊，伊嘛袂安怎啊？那你们要注意啊，两个手墙尽量不要摸，可以拍照，可以录影，都没关系啊。好，我们下来，小心头哦。这样不到不稳。我会被敲到。对，如果要参加的话，可以去游客中心那边。对。对，好，不安全。那还可以，现在还可以。四点的时候，那去游客中心那边是哪高？这太高了，这200公分的那种。不好意思哦，谢谢。
太软了。